好，在网上有同修问哈，他说这个新年到了，在像很多华人的地方，他们有讲究新年怎么样化解一些，好像命相中犯冲犯克的这些障碍的问题。在不同的法门、不同的教派。确实也有一些不同的方法来帮大家，啊，你像有很多风水师都做一些东西让你带着，那我们的方法是什么呢？也是有多种的方法，比如说，我们先要知道能量学说，比如说你到了2017年，2017年这个属相是属鸡啊。今年，如果到了这个今年之后，你的属相，比如说能量比较弱了，就会被鸡所克，那你就需要增加能量支持。对，那么怎么样去增加呢？那个不同的地方，不同的做法，譬如说，我们常用的方法，就是佛经里有所教化的，就是供灯。到禅堂发心供养，我供养一大群修行人，哎，他们再去利益众生，哎，就是供养修行人，供养道场，啊，佛前点灯，哎，做慈善的事业，我说做这个都是指义工的，不要收入的，那很多人说我也来做。那你给我多少钱？这个不算，这个是个慈善事业。当必须用的人，如果他又没有钱，我们给钱让他来做，但是目的是做慈善。但是你要积德行善，去消除你的犯冲犯克的这个相，就是那你要发心做义工。禅堂不能给你钱，你要给禅堂钱。你要为禅堂出力，还要得到真正更高修行者的加持，啊，这个可能会对你有利，啊，还有我们在春节除夕的晚上去礼佛、诵念、供养，还有过了12点之后去点头香，这些都会给你带来好的运气。所以方法有很多，主要是以做功德类的。那譬如说，有很多风水师讲了，那你我也不要功德，你只要买我这一个东西带在身上，就能把它抵消了。我不反对这个说法，这都有可能会发生，有可能会发生。但是事实上来说，你的命相没有这么强硬，没有这么多的能量，啊。就好比说，现在非常冷，非常冷，那我没有真正的厚衣服，我的肚子里是很冷，就是很饥饿的，没有能量。我只管在外面再包上2层厚衣服，会起一点作用，但是你内在没有热量，你同样会被冻死。你穿上厚衣服，肚子里头没有能量了，没有食物了，你也活不长的。哎，所以我们讲究呢，从佛教来说。从根本上去解决问题，就是你的正面的能量还不足。还有的人是你的能量足，但是你到了这样的一种，一个宇宙时空转化的这个角度位置的时候，你还是和今年相冲。其实简单，做功德，让修得真正更高的法师给你加持。哎，大约这2件事情，如果能得到一个。很好的加持物、信物是更好更好的。我们的道场也准备了一些这个新年的吉祥的加持物，大家配当上之后，对你有好处。因为不懂的人就会觉得带这个干什么呢？所以我们就有准备像琉璃珠啊、玉珠呀，它就是以小喻大。
就是它是一个小的，比如带一颗玉珠，可是它在这个世界的面前呢，它可能代表的是一座玉山，是一个极强能量的一个东西。但只是我们眼睛看到说，哎，一个小小的珠子。哦，带琉璃珠代表是整个琉璃世界，啊，来抵抗你这个冲煞。这道理很简单。所以有时候我们修行人讲究就是，只可感受，不可言传。你可以有感觉，但尽量不说破。今天给大家解释一点点，啊。